最近，人类在寻找外星生命的路上又跨出重要一步。根据美国宇航局的消息，他们发现了一颗超级地球系外行星，名叫 K2-18b。这行星距离我们有120光年，位于狮子座冷矮星系当中。它的体积是地球的8倍还多，而且处在母恒星的宜居带。换句话说，那里有可能具备适合生物生存的条件。更让天文学家兴奋的是，这颗 K2-18b 的大气里不仅含有水蒸气，似乎还能检测到某种与生命高度相关的气体——二甲基亚碸，也就是 BMS。在地球上，只有生物才会合成这物质，尤其是海洋里的浮游植物。此消息一出，专家们都觉得不可思议。如果再能在 K2-18b 上找到其他独特的生物标志物，比如氯化甲烷，那么这颗行星立刻就会在搜寻外星生物名单里排到最前列。不过，也有人在想，我们人类如此积极地寻找外星文明，究竟算不算明智？回顾这几十年，人类的脚步确实从没停过。从1960年起，天文学家德雷克就开始了地球历史上第一个地外文明搜寻项目，到现在已过去60多年。在这段漫长时间里，我们干了哪些努力？为何像德雷克、卡尔萨根这样的科学家热情满满，另一些人，比如霍金、布林，却又极力反对？这就涉及到我们今天要讲的黑暗森林法则。接下来，就让我们从这个新发现 K2-18b 的启示，带大家回顾一下人类寻觅外星智慧的种种行动吧。人类到底是怎么找外星人的？谈到这个话题，就绕不开搜寻地外文明项目，也就是 SETI。说起 SETI， 很多人会想起一部科幻电影《超时空接触》，1997年在美国上映。片中女主角艾丽从小对宇宙充满好奇，长大后成了个杰出的天体物理学家，一头扎进 SETI 的研究里，为了捕捉外星讯号，几乎倾尽全部心血。有一天傍晚，艾丽收到一连串从26光年外的织女星传来的强烈信号，全球震惊，人类居然真收到了外星文明的信息。经过分析，这些资料看起来像是工业设计图纸，而且似乎可以拼接成某种庞大机器的蓝图。于是地球人群策群力，用它来建造一台神秘装置。艾丽一旦走进这台机器，就开始了各种奇异的穿越体验，情节充满对未知的浪漫想象。为什么说它跟 SETI 联系紧密？因为这部电影的编剧就是美国著名的天文学家卡尔萨根，他本人就是现实里 SETI 的主要推动者之一。SETI 最初就是希望能侦测来自宇宙深处的射电信号，分析是否有外星智慧文明发出的规律波段。他们的思路是，只要外星社会达到某种科技层次，估计也会使用电波做通信或雷达，不可避免会有微弱辐射泄露到太空。我们这边只要不停监听，就有希望听到他们的广播。只是要监听宇宙并不简单，因为电磁波频谱非常宽，外星人可能随意选一个频率发射，我们怎么知道是哪条波段？后来 SETI 科学家们集中盯住大约 1.420 兆赫的频率，因为氢原子常在这个波段上发射辐射，假如外星文明想与别人取得联系，应该也会认识到这段波频的重要性。结果他们对某些星系连续监听，却只2次误捕飞机发射的信号，跟外星无关。所以一直到项目持续了10来年，也没捞到确切的外星讯号。在电影《超时空接触》中，人类终究还是听到了织女星发来的神秘信息，这正好对应了 SETI 科学家们的心愿。从某种意义上讲，这部片子是卡尔萨根
给 SETI 事业写的一封科幻情书，他想让更多人理解并支持搜寻外星智慧的冲动。在电影里，女主角艾丽不顾一切，甚至遭遇资金断供和同行怀疑，但依然坚持监听宇宙。她的执着象征了萨根本人对太空与未知的热爱。卡尔·萨根有一句名言：如果整个宇宙就只有我们，那可太浪费空间了。换句话说，他坚信宇宙这般广袤，绝不止地球这一个智慧生物点。我们暂时没发现外星信号，只是因为双方距离太遥远，或者时机未到。在超时空接触里，这句话多次浮现，如同整部电影的核心理念：人类与外星智慧的相遇，或许不在今朝，却注定会在未来的某一天实现。如果真有一天外星人出现，是朋友还是敌人，萨根个人是抱着乐观与开放的态度的。他认为，只有交流和沟通，才是宇宙文明繁盛的必由之路。虽然有人质疑这种乐观是否太天真，但萨根所代表的这个群体，确实推动了现代 SETI 项目，让我们比以前更接近倾听宇宙的声音。最初的 SETI 其实就是个安静的等待思路，把先进的射电望远镜对准天空，倾听是否有来自外星的规律信号。因为人们猜想，如果外星文明发展到某程度，必定会使用电视、雷达、电波、通信，这些过程会泄露出极弱的射电辐射，只要我们够敏锐，就能捕捉。当然，这个想法也面对诸多实际难题，比如宇宙背景噪音非常强，想要分辨微弱而有规律的讯号极其困难。SETI 一度瞄准了特定星系，指望能发现持续性的电波。然而10年过去，除了侦测到几次飞机信号，别的什么都没获取。这让不少科学家开始焦躁，我们守株待兔这么久，一无所获，是不是该换思路？卡尔·萨根等人认为，也许该主动出击，对外散播我们这边的讯号，让对方知道地球的存在。可也有人反对这么做，理由是我们并不知道外星人会不会友善，一旦暴露地球坐标，倘若对方文明比我们更强大，又怀着侵略心，那就很危险。所以一段时间内 SETI 项目更倾向守夜者模式，静静监听多种频段。结果后来他们选择把频率聚焦在 1.420 兆赫，就是氢线，这被认为是宇宙中最显著、最容易被注意到的自然频率。如果外星文明对外发射信息，80%会挑这个频率来发。不过，现实真的远比想象复杂。外星人也许有更先进或更隐蔽的通信方式，我们要是死守某个频率，可能也错失其他线索。同时，地球人要维系这么大规模的监听设备，也要花很多钱和人力。所以 CTI 项目在长达60多年的历史里，常常面临经费削减和人员流失的困境。尽管如此，每一次当有风吹草动，比如侦测到什么 WOW 信号，都能瞬间点燃大众对外星文明的激情。只是到今天为止，仍没有任何明确的外星讯号被确认。这才引出了另一个问题，要不要继续当被动接受者，还是改为主动呼喊者？当 SETI 被动监听多年却没成果的时候，卡尔·萨根等科学家决定主动出击，于是就出现了人类给外星人送礼物的奇妙操作。1972年和1973年，美国先后发射先驱者10号和先驱者11号探测器，这俩完成木星、土星探测后，就依靠惯性飞向太阳系外缘，终将进入星际空间。在探测器上还放了一块刻着图案的小金属牌，上面画了一个男人和一个女人，旁边有表征太阳系位置的示意，以及氢原子跃迁的标记。
这就是人类递给外星人的名片，希望如果某天某个外星文明发现先驱者探测器，能看懂这幅图，知道我们是什么样子，还能算出我们在哪。后面发射的旅行者1号和2号携带了更丰富的礼物，金唱片，上面录了超过100张地球图片，以及很多种语言的问候，27首世界名曲，其中也包括中国的古琴曲《流水》，以及多种汉语方言的招呼。这张唱片被设计得非常耐久，假设能在星际中飘上10亿年。如果有外星文明捡到，也许能解读它，进而了解地球上一些景观与文化。这些都算是主动向宇宙报个到，英文叫做 Meta Messaging Extraterrestrial Intelligence。与之相对，被动监听则是 SETI Search for Extraterrestrial Intelligence。换句话说，一个是耳朵在听，一个是嘴巴在喊。在1974年，阿雷西博望远镜还曾针对距离地球25000光年的 M13 球状星团发射1679比特信息，里头包含了从化学元素到人体结构等多重编码。可惜要等对方回信，至少得5万年后了。此后，人类又多次发送类似的无线电信息到外太空，每次发射功率和数据量都更大。只不过这些信号到底会不会被外星人接收，又能不能解读，都是未知数。有人比喻说，这是在浩瀚的海洋里扔瓶子漂流，若有人捡到，也许过上百万年才读到咱们写的字条。也有另一个问题，我们这样主动亮身份，会不会惹来麻烦？科幻作家大卫·布林、物理学家霍金等人就持强烈怀疑态度，担心外星人不见得是和平的。不过像萨根这类比较乐观的，则说宇宙太大了，如果不主动呼喊，可能永远不会有回应，也没机会拓展我们的认知。两派争议一直存在，但实际发射仍在陆续进行，因为科学家们觉得不这样试，怎么知道不行？虽然人类已经做了这么多努力，迄今仍没真正找到外星人。为什么会这样？难道外星文明真的不存在吗？1961年，天文学家弗兰克·德雷克就提出了一个公式，用来估算银河系里存在多少高等文明。德雷克公式从恒星形成速率、可居住行星数量、生命出现概率、文明存活时间等角度出发，得出的结果显示，可能有无数外星文明在银河系四处活跃，可我们却没有见到他们的身影，也没有收到他们的信号。这就是费米悖论。如果外星文明如此之多，为何仍然安静的可怕，像是空无一人？对此，不同科学家给出了多种解释。第一，有些人认为外星文明还没熬到星际航行，就在行星生态危机或内乱中灭亡了，所以我们没碰上他们。这也暗示人类得注意自己的生存时限，不要在没飞出地球前就把自己玩完了。第二，或许我们是目前银河系里唯一的高级文明，那就意味着咱们有机会成为某种2型文明，主宰整个银河。假若我们能顺利度过当下的技术或社会难关，并逐渐开拓宇宙。第三，有人提出外星人是故意躲起来，他们可能把地球当成实验场或动物园，想看我们自己演化。他们拥有远超我们的科技，却选择不与我们接触，所以我们再怎么呼喊也没用。于是英国天文学家马丁·赖尔等人警告，别主动喊话，万一对方不怀好意，后果不堪设想。霍金也持类似观点，直言当年哥伦布航行到美洲，对当地印第安人可不是什么好事。谁知道外星人会不会像殖民者那样来掠夺资源呢？
因此，他们劝诫人类最好保持沉默，专注做被动监听就好。另外一个大咖大卫·布林也说过一个大沉默理论，认为高级文明也许都经历过惨痛教训，认识到公开暴露自己实在危险，所以他们统统学会沉默。我们是不是也该跟着保持低调，要不然喊来个狼就完蛋？而作家刘慈欣在《三体》中进一步深化了这思路，提出了黑暗森林法则。他把宇宙比作一片黑漆漆的森林，每个文明都像带着枪的猎人，躲在林中，生怕被别人发现。因为在这样一个弱肉强食的丛林里，先动手的人才能保住自己的安全，一旦暴露，自己就可能遭到毁灭打击。所以大家都屏气凝神，不敢发声。刘慈欣还用囚徒困境来说明，一旦双方互不信任，最保险做法就是先开枪。根据黑暗森林法则，如果外星文明真的在别处隐匿，为什么一直不回复我们呢？就是因为他们非常谨慎，不想被我们发现。而我们频频发射信号，也许就是在冒险。当然，也有人说，这种担忧过于用地球人思维套宇宙格局，也许宇宙里真有更高级、更文明和善的星际联邦。可在我们还不确定之前，贸然把地址和信息统统暴露出去，保不齐真会引狼入室。那结论到底是什么？或许现在最明智的是保持观测，别太高调，尽量专注倾听宇宙的声音，但不要随意发射我们的坐标。毕竟谁也不知道，在黑暗森林里潜伏的是温柔天使，还是饥饿猛兽。眼下我们发出的无线电信号，虽然已经传播到几十光年外，但也许因能量衰减，难以被他人解析。这可能是好事，至少让我们还有机会在茫然中再做些准备。最终，人类究竟是继续喊话，还是安静等待？相信以后会继续争论。有人寄希望于更先进的技术，也有人主张先把地球武装好再说。眼下我们能做的，就是在浩瀚星空下，努力去理解银河的真相，谨慎行事。毕竟这片森林很大，也很暗，谁都拿不准下一步会怎样。如果本期让您有所收获，也可以分享给家人与朋友。我们下期再见。